跟大家报告哈，就是说县府禁烧石油焦跟煤的政策是没有改变的，这是首先要声明的哈。那所以我们环保局也依照县长的指示哈，在订定哈这个禁烧煤跟石油焦的自治条例哈，那已经在订定草案，也依立法的程序积极在办中哈，那预计在3月底哈。会草案完成，那我们还会广纳各界的意见，召开公听会，那完成立法程序，我们就可以依据这个自治条例来禁止，那在这个自治条例没有立法完成之前，对于这个目前六轻即将到期的这个许可证，他提出申请的时候，我们会依现有的法令。还有标准以及行政程序法相关规定，严格审核。那我们的审核原则，我们会订一个审核的一个作业准则，来严格审核。那审查的原则一，我们会广纳专家学者及公民的意见。二，我们这个许可证的核给，以期限以2年为原则，三，我们会针对它的许可量跟排放量做核检，这是我们针对六轻目前许可证申请展延的一个审查的一个原则，这样子。整个居民的生活的条件，把这个立法，把这个政策能够落实下来。这个许可证最多一张最多有5年，但如果县长现在宣示要禁烧，可是许可证又同时允许了六轻，所以如果没有去停发这个许可证，到期不展延，那等于是在告诉六轻说这还有谈的空间。那对于老百姓而言，老百姓看到的是什么？县长一方面说要禁烧，可是另一方面又不断的把牌照发出去，那这样县长有什么禁烧的决心？那另外一个最根本的原因是，这个许可证是行政命令，那如果你这个行政裁量你已经发给他的5年，那至少县长任内的4年就不可能再用行政命令去撤销这个许可证，不可能再去禁烧了。所以呢，所以这个就会导致老百姓就会非常担心。那到时候，到时候县长的承诺该怎么办？那最另外我们最担心的是，这样子县长还忍心让老百姓继续再吸4年5年以上的这个石油焦跟煤的污染的毒害吗？那我们是希望县长要真的来禁烧。那我们今天其实本来的行程是希望拜会县长，我们之前就有行文县政府了，我们找了律师，很多律师要一起来谈这件事。希望了解县政府在这个行政上到底难处何在，有何顾虑，那我们真的愿意公民团体愿意一起跟县长来促成这个利益良善的一个政策，到底有什么可以，所以我们是行文的县长，但是呢县府一直始终给